基本上就是知道自己会打鼾。读大学的时候就知道会有这种现象，因为我们那个时代读大学都是集体，好几个人住一个寝室，所以其实互相之间已经有讲说睡觉会打呼的这种情形，并没有特别的感觉说睡觉睡了以后会很累，因为基本上就是如果像我们如果有事情的时候，就基本上不会感觉累。退休以后的话，时间也比较闲暇，累就在睡嘛，对这个没有特别的这种感觉。但是就是经常接触一些资讯，自己判断应该是有睡眠中止的问题。医院的话，我是比较懒的，因为医院要挂号要等。我一直有在想要去做睡眠检测，但是要踏出这一步的话，你要下决心，然后再找可能要大医院才有这个睡眠，听说也很麻烦。这个对健康到底它的影响是怎么样的影响？如果说睡眠中止的部分可以预防的话，那总是一个好事。